口袋沙拉的部分呢，我们放了生菜，对，放了生菜，然后跟坚果。喵喵，口袋沙拉好有料，感觉可口又养生。它的外面的面皮，然后加上里面的坚果、蔬菜、水果，通通都有。尤其你那个面皮一定要一起吃，一起吃对不对？它有点那种嚼劲的感觉，但是因为蔬菜水果的关系，它有水分，然后它可以整个化开来，吃起来就很爽口。这么素你也不放过，真是气人！我真的觉得很不公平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看。这烤鸡我们2个人吃，是娃娃桌上还有1盘，是那我吃，没有啦，这是师傅让我独享的。你们2个自私到可以结拜了。这个是我们的烘烤阳光猪，阳光对，然后3级酱汁。好，3级酱汁。那我们的吃，我是直接再把它切开来就可以。是的。外面是有那种香橙的那个味道，蜜汁、香吉这样子，它是香香的。然后呢，它外皮是有脆的一个感觉，因为它是烤过的，对，烘烤吃出来了。再来里头，我知道了，阳光猪它的口感吃起来是嫩的，比外面的猪还嫩。我可能要吃光所有阳光猪和外面的猪，才能够知道谁的肉比较嫩。那我负责去比较这里的鸡和外面的鸡谁嫩。